Hello， 你们好，这是昨天晚上在水库逮的鱼，今天中午吃了它，给划刀，看看这肉质，漂亮，起锅烧油，放入翘嘴，翻炒一下，给翘嘴翻个个，放入葱姜蒜。翻炒一下，倒入老抽、料酒去腥提鲜，蚝油怼一点，放点白糖，加水炖一会儿，大火收汁，出锅。看看啊，朋友们，红烧翘嘴啊，喜欢的给老弟点点红心。